魔女非洲又淋雨啦！现在在非洲的马拉维，这些善良的手艺人，你看他们全都在那个用木头手工去做那种车什么的，锯的还挺好。你看，这都是他们纯手工用木头锯出来的玩具车，那么惟妙惟肖。你看，那他们的唯一的娱乐项目就是那个用收音机去听听广播、听听音乐哈，因为这个地方没有网络。要我的车停在这里避避雨。这是马拉维啊，这个路特别的好。他们这个还弄了个挖机，你看，太牛了这个啊！哇塞，这给小孩的玩具，他们弄的这真厉害。你看，这个推土机啊，你看，哇塞，绝了这个！还有这个大巴士啊，这个吉普车，你看，哇塞，真厉害！这个锯，你看他现在在弄胶水啊，什么去涂，那都是车辆的模型。然后这边还在那个锯啊，你看，那边还有挺多的呢，你看，半成品的这个是，脚底下这一些木屑啊，长年累月的工作，手还挺巧，他们这个手，就是他们的那个工具箱啊，没多少东西啊，但这弄得还挺好，有模有样。